家好，我是阳光森林，今天来到圆山公园。走，去哪里？这边有荡秋千。这个提示啊，在哪？来，我来爬。好，你也要钻那个啊？去一看，来一下。下去。没有，你刚才我本来就没买。够力的。好玩。你们要推一下啊！等一下，我需要。帮我推一下，推一下。这个，好，开始。马草在哪里？你要说啊。拜拜，记得订阅、分享、开启铃铛。拜拜。拜拜。